嗨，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回到鹦鹉小木屋，我是 Jack。我们上次有跟各位介绍适合安静生活的5种鹦鹉，大家的反应也都相当的不错。那养了卡罗跟巴特之后，想必我一定要整理一集最吵的5种鹦鹉来给各位看一下。在各位养了鹦鹉之后，生活上开始出现各种鹦鹉的叫声算是我们生活当中最不可或缺的改变。今天我们要介绍的5种鹦鹉，是我个人认为见识过叫声最大的5种鹦鹉。我们也会根据这5种鹦鹉的叫声大小来帮他们做分级分类。大家如果有共鸣的话，也可以在底下留言区跟大家分享哦。那我们就开始今天的影片吧。今天第一个要跟各位介绍的鹦鹉是金刚鹦鹉。如果要根据鹦鹉的叫声分贝大小来分类的话，1到10级，金刚鹦鹉几乎可以分到第10级。这种鹦鹉也几乎是所有宠物鸟鹦鹉类当中叫声最大的一个种类。这讲大家嘛吵死你，大家嘛要大声。那这种金刚鹦鹉它也是所有大型鸟当中长尾的鹦鹉。除了它们的尾巴非常长之外呢，它们的羽色也是相当的鲜艳，相当的漂亮哦。只要每次去一些私人的农场或是动物园，听到金刚鹦鹉的叫声有养过鹦鹉的鸟友可能都可以非常清晰的分辨，那边就有一只金刚鹦鹉。这种鹦鹉它们的智商相当的高，那再加上这种鹦鹉的宠物性非常高所以非常多人喜欢这样子的鹦鹉，甚至有些人会把这种鹦鹉形容成会飞翔的狗，就是在形容这种宠物鸟宠性非常高的这个特性。又因为这种鸟它的嘴喙还有它的体型相当的大，所以说它的啃咬力、破坏力也会比其他的中小型鹦鹉来的强上好几倍。那大家如果想要养金刚鹦鹉的话，就要有家具可能会被金刚鹦鹉咬坏的心理准备。那总结以上，我心目当中叫声最大的鹦鹉，我就会给金刚鹦鹉。那第2种，我们要介绍叫声非常大的鹦鹉，它的特色呢是它的羽色是白色的，而且它的体型比较宽、比较胖，它们的嘴喙部分是黑色的，它们更是具有非常亮丽、非常抢眼、有特色的冠羽。大家猜到了吗？就是巴丹鹦鹉。那它们的叫声分贝等级呢，我大约会把它们列在8级左右。那不论是我们所谓的葵花凤头鹦鹉或者是蓝眼巴丹雨伞巴丹，它们的叫声也都是非常大的。在它们白色的羽绒底下，可是藏着非常大的嗓门。那如果想要让它们稍微平静、安静下来的方法，有一个就是我们之前影片跟各位讲到的，可以放一些古典的音乐给他们听。巴丹鹦鹉它们的音乐性非常好当他们听到这种悠闲的音乐的时候，可以帮助他们放松情绪。那当他们的情绪比较安定下来之后，叫声的部分也就比较不会那么大了。巴丹鹦鹉它们这种鹦鹉的音乐细胞非常的不错，只要听见音乐都可以跟着音乐的起伏而有情绪上面的波动。当然，他们的行为也会随着他们的心情而改变而影响。在所有的鹦鹉当中是相当有趣也相当特别的哦。那这边也要提醒大家，如果想要饲养巴丹鹦鹉，一定要有叫声非常大的心理准备。但撇除掉叫声非常大，巴丹鹦鹉这个品种其实是我自己心目中一直以来很想要饲养的一个品种。未来有机会的话，我也很想要养一只。那种胖胖的、呆萌呆萌的造型实在是令人非常着迷。如果各位有去过木栅动物园的鹦鹉屋的话，应该会知道那边有一只巴丹鹦鹉它非常的亲人每次都会在玻璃橱窗前跟大家互动。还没有去过木栅动物园的话也没有关系，相关我拍摄的影片也会放在底下资讯栏，大家也可以去看一下。好的，那下一个我们要介绍的品种是属于一种中型鸟，而且它们也是一种大众鸟。为什么会说它们是大众鸟呢？因为这种鹦鹉是非常多人饲养的品种，它们的颜色相当的漂亮，而且也相当的亮眼，是呈现橘红色的哦。大家猜到了吗？就是所谓的金太阳鹦鹉。那它们的叫声等级我会大约把它们分在第7级左右。在它们慢慢的长大，换过羽毛之后呢，它们的体色就会慢慢变成金黄色，非常亮眼的颜色。这种金太阳鹦鹉，它们在中小型鹦鹉里面它的叫声也是非常具有特色，而且它的响度可是数1数2的。因为当这种鹦鹉它们生存在野外的时候，距离都是比较遥远，它们的叫声就更加的响亮，更加的巨大，也与生俱来拥有大嗓门。想当然，如果这种金太阳鹦鹉在人工饲养的话，
环境之下，它们在呼叫主人的时候啊，一样会利用这种非常大的嗓门啊来去呼叫主人。那我们在饲养的时候，就可以相对的观察到它们的叫声会比其他的鹦鹉来的大一些。我们已经介绍到以上3个品种了，想当然和尚鹦鹉也一定要来算一咖，因为啊养了卡罗跟巴特之后，就可以体验到啊，其实它们的叫声啊跟金太阳有得拼哦。它们的叫声分贝等级啊，我会大约把它们落在第7级左右。好生气，好生气，不要生气。在饲养卡罗跟巴特之后，跟我原本的灰鹦鹉比起来啊，其实叫声的部分啊是相对的大了一些的。它们的个性啊也都非常的鲜明，非常的活泼哦。我们在之前的宠物鸟图鉴介绍和尚鹦鹉的时候，我们就有提到叫声非常大是这种鹦鹉它相当重要的特色之一。那我们在饲养卡罗跟巴特之后啊，更是深刻的体验到它们叫声很大的这个鲜明特色。我们上个礼拜的影片啊，也是跟各位介绍到它们一天当中的生活记录，还没有看的观众啊，也要赶快去看那一支非常可爱逗趣的影片。我觉得啊，和尚鹦鹉它们好像随时都充饱电一样哦，非常的有精神，非常的有活力。常常一开始叫起来就是连续的叫，而且叫1到2个小时左右。那我偶尔觉得它们叫声太大，我会利用一些小技巧来帮助它们缓和情绪。比如说啊，它们在叫声比较大的时候啊，我就会帮它们洗洗澡，让它们去玩水。那这个时候呢，它们就会专注在理毛啊，或者是在玩水的状态，就比较不会一直叫。或者是每天早上啊，给它们换食物的时候，再给它们添加一些新的玩具，让它们每天的生活当中啊有变化。当它们专注在这些玩具啃咬上面的时候，它叫声的部分啊就会相对降低一些些。那我回想起啊，它们还在喝奶的时候，那个时候真的是最天使的状态哦。它的叫声的部分呢也更加的安静，眼睛大大的看着我，然后其实也不常叫，跟现在的状态啊真的是差太多了。好的，那最后一个我们要介绍的品种啊是所谓的亚马逊鹦鹉。亚马逊鹦鹉它们也是属于中大型的鹦鹉。它们的体型跟灰鹦鹉啊比较相近一些，而且它们的学语能力、模仿人类说话的能力呢，也都跟灰鹦鹉一样啊非常的好。它们在野外分布的地区呢，大约是在中南美洲，甚至有些人啊也会在墨西哥地带啊看到它们的踪影。那亚马逊鹦鹉其实是一个统称哦，它们大约有30几个物种。据说这些亚马逊鹦鹉它们的寿命啊可以长达80年之久。那我们讲到亚马逊鹦鹉，它们算是一种叫声非常大的鹦鹉，那它们说话能力的部分呢，也跟灰鹦鹉一样都是非常厉害的。那叫声的分贝等级，我当然会把它们列在第6级。这种鸟类，它们比较擅长的是比较高频率的叫声，像是我们之前影片里面介绍到的奇异果小黄帽，都是在网络上啊非常有名的翘楚。它们唱歌表演的技术啊，也都是一流的，常常接收到各种媒体的转发。亚马逊鹦鹉它们的身体体色呢，大部分为绿色的。那我们根据它们的前额羽毛部分啊，有不同的颜色、不同的面积大小，而给它们不同的俗名以及命名方式。比如说我们所谓的小黄帽鹦鹉，它们的特色呢，就是它们前额羽毛的部分啊是黄黄的小小块的面积，所以说我们会叫它们小黄帽。那像是上次去动物园所拍摄动物园的历史那支影片里面，我们看到的大黄帽鹦鹉呢，虽然说它们跟小黄帽亚马逊鹦鹉一样，前额的部分啊羽毛颜色是黄色的，但是它的面积啊会比小黄帽鹦鹉来得大，所以我们就叫它们大黄帽鹦鹉。除此之外，也有所谓的蓝帽啊、黄领帽，以及我们所谓的白帽、紫帽等等，都是亚马逊鹦鹉的品种。那如果各位鸟友啊，平常在滑脸书的时候看到“帽”这个字啊，就可以把它们跟亚马逊鹦鹉联想在一起。那以上这5个品种是网络上统计啊，以及我个人认为啊叫声最大的5个品种。当然，也是有其他的鹦鹉叫声啊是比较大的，像是所谓的西密鹦鹉，它们的叫声啊就是更加的尖锐。像是我之前照顾过大黄豆鹦鹉，还有所谓的澳洲彩虹西密鹦鹉，这些西密类的鹦鹉啊，它都会比一般的鹦鹉叫声来的尖锐一些。在野外的鹦鹉以及人工繁殖的鹦鹉当中，除了它们在与同伴沟通的时候啊，会用叫声的方式沟通之外，当这些鹦鹉它们遇到紧张或者是要呵斥敌人的时候，也都会利用叫声的方式啊来表达他们的情绪。有时候当他们遇到危险的时候啊，会利用大声的叫声啊来嘶吼，来赶走敌人，或者是啊来帮助自己延长可以逃离这个危险环境的时间。我们拿非洲灰鹦鹉来举例哦，有些野生进口的非洲灰鹦鹉，它们在看到人的时候啊，其实是相当害怕的。所以说我们会观察到它们的叫声啊，都是属于那种嘎嘎嘎那种非常大的叫声。那这种叫法呢，通常啊都要等到习惯人群之后才有可能减低。鹦鹉这种鸟类，它们会鸣叫，不只是一种天性，更是它们生活当中不可或缺的一环。天下没有不会叫的鹦鹉，只有叫声程度上面的差别。如果考量到环境没有办法负荷巨大的声响的话，
尽量选择叫声比较属于安静类的鹦鹉。如果说各位有足够的饲养空间，想要饲养更加人性化的宠物鸟，例如金刚鹦鹉，那我们就要有它们叫声非常大的心理准备，也千万不要因为没有思考清楚就轻易购买鹦鹉，而往后又因为鹦鹉的叫声大而选择弃养甚至野放，都是非常不好的行为。好的，那今天的影片就差不多到这边了。鹦鹉小木是一个帮各位整理鹦鹉知识的一个平台，以及跟各位分享鹦鹉饲养心得的一个频道。如果你想要追踪往后的作品，也不要忘记按下订阅，也要记得帮我按赞，还有分享给身边所有养鹦鹉的朋友哦。那如果各位有买饲料或者是鸟用品的需求都可以到鹦鹉小木认证的卖场看看。那详细的资讯我们会放在底下资讯栏。我是 Jack， 我们下次见喽，拜拜。